小小小熊猫啊，舌头来，舌头快点，就刚刚出来的小熊猫，没事，和它跟熊猫也有关系。看到没有，小兔？给妈妈把手机给你，给妈妈拍几张，拍几张熊猫。那算了，你别拍了。看不见，这怎么蹭眼呢？小的还干净点。哈哈哈！他密码就写大的。那边好，月亮彩吗？月亮伞房，等会儿。哦，老太太，在这儿。老太太，我自拍吧。一两个在那爬，那树不能吃啊！你告诉他，这没法拍，太远了，这熊猫。树不能坐在那墙上，熊猫。不行，太远了吧，看不见。这能看见，我们都看见了。我说它太小了，我。